大家好，我是圆圆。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用 Pure Data 制作中文歌唱合成器的一些心路历程跟经验分享，然后也有会分享一些我现阶段做的一些结果。那这其实是我自己私人的一个小 project。那如果会后就是听完我的报告以后，如果有任何想要建议我的地方，也可以点下 Q&A 的时候问我，或者是私下来找我都没有问题。那我先稍微自我介绍一下我自己。那我大概是在2008年的时候第一次接触到 Pure Data。那我本身就很喜欢音乐。那时候我第一次学PD 的时候其实还蛮兴奋的，因为它所产生的声音都是即时的，而且是手工的，就是从正弦波慢慢去捏出来声音。那2009年开始，我尝试用 PD 创作一些电子音乐的作品，然后有在红楼这边做表演，又在国美馆，以及我们自己在高雄的一个活动，艺廊一个活动，又在南海艺廊的师生祭，就是做过一些表演。那我都在这里，这是我，然后这张没有我，我在外面。然后这个是等一下下一场讲者的阿 K， 然后阿 K 在这边。那在做创作之后的一两年以后，觉得一直都是用波形去做声音，去做音源。当然它也是很纯粹很美好，只是会觉得稍微有一点点疏离感。这时候就有一些想法，是关于可不可以把自己的声音也当成创作的一个环节。那这个声音不是单纯的我把自己讲话的声音录起来再放出来，或者是录起来然后做一些滤波器的调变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比较没有弹性，那而且是很固定的形式。我想要尝试的是用语音合成的方式，而且是比较手工的语音合成的方式，就是我录注音符号发出的声音，然后用 Pure Data 去组合成文字，然后再调变音高，然后再谱曲变成一个音乐作品。那有这样的想法之后，我们当然要先去拆解关于中文的语音系统的一些结构。其实我们每天都在讲中文，所以其实这些都已经内化在大家的生活之中。其实中文以注音符号系统来说，其他的汉语发声的系统我不是很了解。台湾人的我就比较擅长的是注音符号的部分。以注音符号来说，就是声音是把它分成声母跟韵母的部分，然后韵母又加上一个叫介音，就是一乌吁的部分。那声母加上韵母，比如说像 b o b， 那再加上声调，就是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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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就是一个中文的字的声音。那在这一部分应该没有问题嘛，大家小学都上过，对，只是把它再拿出来讲一次。在掌握这些原则之后，我就开始了我的那个 PD 撰写的计划。那以下是我的一些策略与方法。当然首先我是要先取样自己说注音符号的声音嘛，那我想说录好自己讲注音符号的声音以后，我再依序播放这些音档。比如说刚刚举例的 b o b， 那我就是 b 这样子就会变成一个，也就是用这样子比较简单的方式去合成一个字的声音。那刚刚也有提到，字中文字其实它是有声调的。那如果要去弄声调的话，其实会变得很复杂。所以我想说，那我就用唱歌的方式去呈现这个语音作品，那其实就可以去掉
声调的影响。我们在唱歌的时候，比如说像我等一下唱的音其实是爸爸，可是我不管怎么唱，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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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，就是其实都是爸爸爸，然后只是单纯去音高去调变而已。所以，用唱的方式就可以避开那个音调，声调的影响。那为了这些声音进去 Pure Data 以后，可以准确的去调整它的音高，不会有每个声音调出来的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录音的时候统一都是发出中央哆，就是 C4 的声音，大概就是的这个音高。那我调整音高使用的是12平均律的规则。那大家都知道 Deadline 就是一个很神秘的，有很神秘的魔力，就是你一直在想，可是如果你没有一个 deadline 的话，其实你就没有办法如期完成。那我第一个 deadline 其实是在2011年，就是刚好 ICOS 2011有一个表演的机会，那我就想说我就用这个方式去试着去做一个作品。那我在这里就是黑黑的，对，拍不是很，就是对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当时的 page。这个就是我当时表演的 page， 就是完全没有改。我先讲一下这个 page 的结构。这个方形的部分，它就是 ambience， 它是负责去产生，用正弦波去产生一些嗡嗡的声音，让感觉很有气氛这样。那这个是一些细碎的亮亮的声音，那也是正弦波去弄的，我个人喜欢正弦波，然后去营造一些神秘的效果。那这个部分就是歌唱程式，有点复杂，我等一下再讲这一块。其实我后来就是一两年后也不知道自己当时在写什么，所以真的要下注解。我们还有很充足的时间，所以我可以慢慢来。前面听得到吗？我今年 coscom 好严肃。我们诙谐一点。听得清楚，太好了，很好。那个，其实这都是我自己的声音。然后现在发生一个问题，我现在还没有办法解决，就是声音把它调比较低或者是比较高的时候，它都会变得，要么就是变花栗鼠，要么就会变那个摇滚呜呜的。对，这还是需要解决的部分。那时候我觉得我这个 patch 其实很简单，对，就是我先把
确定旋律跟我要讲什么话以后，我把它就是我把谱写在 array 里面，然后有两个 array， 一个 array 就是主旋律，那另外一个 array 就是伴奏。那这边就是执行，现在要选哪一个音跟选哪一个字的判断式。其实那时候我比较傻，写得太复杂。对，那大概效果是这样。我个人是觉得还蛮有趣的。我个人是觉得蛮有趣的，而且那天表演结束以后，我觉得观众表情好正面，我想说哦，谢谢，那我要继续下去。对，然后就是两年后，因为 deadline 真的很重要。那大概做一个简单的检讨，就是可以在就是刚刚那样的形式的 patch， 可以在加强或发展的部分，当然就是要简化编程方式。刚刚那样真的太复杂，我记得那时候我有把 patch 丢给别人，然后别人都没有给我回应，因为我想他们应该不想看，就哦有个复杂，天哪的。所以我觉得就是要简化编程的方式，而且要下那个注解，然后再来是我觉得要定义一个标准的流程，然后去优化这个执行的流程。因为其实在录音、整理音档还有后续的声音资料库管理，其实还如果前面没有定义好的话，后来会很难搞。那再来是我觉得我自己的声音已经试过了 OK， 那我可以来找一下别人来就是录他们的声音，让我来测试这样。那下面是我定的一些标准的流程，其实我写的非常的 rough， 就是一个方块里面可能还有很多很多细项的工作。那我现在大概就是顺一下，就是第一个当然要先定义档案命名的方式。那我现在是因为现在之后会有很多很多人的声音嘛，然后我的做法是我先确定他是男还是是女，如果是男的话，那是男生第一位，男生第二位。然后关于他的私人资料，我都有把它做成一个表单，然后放在 Google 上面。那后面的声音的部分，一些注音符号的规格的话，就是我把它这样看得到吗？就是把它全部都编码，注音符号总共有37个嘛，所以就是0到36。那编法就是。我讲这么 detail， 就是如果等一下有更好的方法可以就是分享给我，就是发生者男子第一号的第0这样子这种感觉哦。然后因为我朋友他们时间都很不够，上班族很忙，所以他们都录一点点。那我自己的话当然是录全套，那就很庞杂。那再来是取样是。哦，耶，好问题。来，我来给你看我做的，请他们，因为我们都是用 email， 因为大家都太忙了，就是录音的音高范例，就是叫他听这个，然后哦，这样去发声，这样会很直观，那应该不会有错啦。不对不对，你太低了，噔，对对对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就是你自己在听戴耳机，然后这样录，噔噔的，然后要录，我有规定他们说至少要发出4秒的声音，这样我比较好做事。然后可是其实。这当然是题外话，因为你刚好问到，就是我自己在录的时候，我比较豪迈，我是一次录37个声音，结果就发生了就是很惨的状况，就我前面都有对到音准，后来就低半拍，对不起，半个音程，对，半音不是音程，对不起，是半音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好惨哦，那怎么办？我就只好用其他声音软体再调变，就是再调高一点点，要不然我要重录，我会疯掉。而且就是他那个状况很奇妙，我觉得是大脑累了，
就是我录了前面都 OK， 就大概从第五六个开始就会降，然后再到第十、十一又再降一次，就变成掉整个一个音，然后之后再意识回来，再跳回来，已经是二十几了。好，我看一下我的时间哦，我只剩16分钟，我要继续。对，那我就快点讲，就是那再来就是音档快速汇入 PD 的方式，就是因为原本都要一个一个 PD， 它有点对我这种比较手工式的人，我都是一个一个 array 名称去建，那真的是会疯掉，因为你知道一个人就有37个。那我就请刚刚问问题那个阿伦大大帮我写了自动取自动建立 array 的那个 PD 的 page， 那我再拿过来用，真的是好用，谢谢。那再就是程式快速读取这些音档的方式，还有快速组字的方式，就我把那个刚刚很混乱状况包成一个物件去使用，然后还有快速提供音高跟声音长度，就是你这个声音要发多长长度的资讯，那最后才是编曲。就也原本我如果不要用这个方式，我只要管编曲就好，可是现在我要处理这么多事情，但我还蛮开心的啦。对，那这是大家刚刚看过注音符号表，那现在就来看一下目前做的 patch 的 demo。这就是刚刚有提到的快速自己建立 array 的方式，就是当我点一个这个钮，它就会去抓指定资料夹有哪一些档案，然后总共有几个。当我在按这个钮的时候，哎，等一下。它就全部都组好，然后这时候我会检查看声音有没有进去，是不是很方便？原本不是这样。我检查一下，然后就是等一下，其实是很简单的，就是6拍的东西，然后这是一个主要计数器，所以这个等一下就是一个6巡回。这是物件打包前的惨状，就是啊，里里扣扣一大堆。等一下我没有把声音打开。就是我会精准的呈现我这个作品目前还失败的地方，对，所以等一下我也跟大家讲我现在失败在哪，但是就是还蛮有趣的，虽然很不拟真，但就是稍微有点处理。那现在刚刚讲的这些都是中央收的声音，那我可以去调高它的声音，就在这边这。这个是我一个男性朋友的声音，他声音很闷，很 man。是，哦，是的，是。哎，糟糕，我，他想要讲是我是地鼠。的，是。差很多了，那我错不要怪他。是。哦。是的，是。哦，是的，是。我看会不会好一点。哦，是的，是。我可以跟你要一张卫生纸吗？哦，是的，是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好紧张。哦，是的，是。对，我只剩下。是的，是。
分钟，所以我要快一点。等一下，25:19，六分钟。然后，如果我再开我的声音的话，就变合唱。这就是我刚刚说的限制，其他声音还蛮好听的。这是我一个很要好的女性朋友。就欢喜耶！他在说我是阿咪，因为他的外号是阿咪。那我先把声音都关起来，然后我想说，如果说我把我录气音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嘛。然后我录了气音，就超好笑。就超幽默。哎，听得到吗？哎，谢谢。其实我现在可以直接调他在讲什么话，可是还要查表，有点懒，而且时间快到了。然后大概是，这是我目前做的一个小小的 demo。那就是昨天那个，不是昨天，对不起，是这个气音实在太好笑，所以我原本想说来做点什么创作，结果就是昨天开始做就来不及。不过我做了一段，我觉得像魔戒戒灵的那个声音，我秀给大家看。在这边，然后他讲的话都随机的，那个这个是真的有在做。有没有戒灵的感觉？这个耳机听真的搞笑。那我时间真的快到。那就是这是我目前的阶段性成果，有没有很好笑啊？但我觉得很有趣。对，那检讨就是调音幅度太大，声音会严重失真，就像花栗鼠一样。因为我那个朋友本来在地鼠，结果他的声音被我调高变花栗鼠，我觉得非常的不好意思。那我这边我会就是，如果大家有推荐方式，也可以告诉我，就是关于用音讯处理的方式去调整。那还有联音的问题，就是刚刚我说啊，这就是我把我错的地方都
大大大的摊给大家看，就比如说像玉安，煮起来绝对不会是我们自己念那种联音的那种冤这种感觉，所以这应该是要额外取样，或者是其他的方式。我现在目前能想到的解法就是额外取样。那展望就是我要收集更多更多人的声音，然后也要收集外国人的声音，就是不是讲汉语的，也要给他录起来，然后去建立一个声音资料库。那也会想说有没有其他的做法会让声音效果比较自然，更贴近真实。那我最终的一个小小的愿望就是可以做出和音小天使的效果。那谢谢大家，就是有任何问题想要讨论一下吗？好，谢谢演员精彩的分享，我最喜欢这种 live coding 的表演了。有没有听众想要发问的？泡流有吗？那个魔法设计师，对，因为他们上一场是讲那个，其实你讲就是那个，因为你在调变 F 0就是基频的时候，你会同时调到 F 1跟 F 2，所以导致你往高频调的时候会往 A 这个母音的方向移动，而往低频调的时候会往 U 的方向移动。那你最主要就是说你需要我早上提的那个教授第二个原算法，你需要这个东西。啊，另外刚才讲录音部的东西，录音哈，这个录音其实频率并不需要太准确，因为你只需要一个，既然你十二频率你知道那个频率对不对？你还需要一个 detect 频率的演算法，你只要有这个你就乘以倍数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呢就是教授第一个演算法，但也有一些更古老的演算法也 work。并不是一定要用教授的，好，就我大概就讲这些啦。我等一下再跟你深刻的聊一下。我觉得你们两组可以那个互相讨论一下。对对对对，太好了太好了，找到救星。那不知道还有没有什么有趣的想问的问题？好，谢谢。我想建议就是关于也是类似的建议，就是去查一下共振风相关的，就是关于调音高的部分。等一下，我马上写起来。Notepad 就好了。对，请说。共振风，我忘记英文好像是 formant 啊之类的。对，然后另外我想问一下，现在 Pure Data 它可以就是写 JavaScript 吗？因为我记得 Max 可以，但是我忘记 Pure Data 也可以，可以 Python 可以。可以哦。就是。总之就是它，因为它支援写别的程式语言，就是我觉得这边是可以套用的部分。就算给一个建议，应该这个方向可以有，甚至可以套用别人已经写好的，像如果有 Java 的话，那就把 Java 别人写好的 Java 的音讯处理的功能直接拿过来用，或许会很方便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其实写 PD 的人呐、啊，大部分都喜欢自己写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遇过爱写 PD 的人，他们都喜欢把功能自己写出来。我知道，我以前写 Max 也是从头开始。对对对，状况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我跟各位讲，刚刚他的那个图 patch 就是已经是非常漂亮了，通常做出来不是那个样子。对，就是但是也是还是要有那个，就是大家写程式也是有个习惯，就至少你写一个套件出来，就是另外存一个，这样之后大家自己用比较方便。像刚刚你调不同声部的音高。调的方式就不一样了嘛？对，对啊，对啊，我就是想说，是不是其实应该可以用成一样的方式？还是谢谢谢谢，以上建议。太好了，这场有很多共鸣。那不知道还有没有？就关于那就 JavaScript 那部分，其实现在最近有一个日本人，他写一个叫 Timber.js 的一个 package， 那个东西我有看到，还有另外一个也是蛮变态的日本人，就是。把它这个 Timber.js 跟一个好像 Open 的一个上的一个 Lab， 就是说有点像 SoundCloud 那种东西，只不过它的应该是开放，可是应该都是 JSON， 所以说它就有一段影片，大家可以找找看，就是 Google Timber.js， 可能就会有找到有一个人，就是开着一个那个 Web 的网址，然后就一个 Input 嘛，他就即时 Live Coding， 他就去搜寻说，这个关键字有哪些音源，他就随便乱截。我就看到这影片，我就觉得非常震惊。这日本果然非常变态哈。我回去马上看。好 ，Pure Data 也有 Timber 这个来。哦，好。好，那不知道还有没有大家有什么问题的？好，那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谢谢演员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